喜悦之道第十六章，喜悦肯定语。我知道要采取什么步骤，使我更接近我的目标，而且我会去做。我的灵魂在指引我做所有的事。我信任并遵循我内在的指引。我经由喜悦而成长。我要求我所想要的，我敞开来接受它，为我的更高善，并且以任何方式或形式发生。我不再容许怀疑、担忧或负面画面进入到我的脑海中。我放下局限性的信念，而向新的、有力的信念敞开。我做的每件事都带我更接近我的目标。我知道，每件事都是为了我的更高善而发生。我信任宇宙，我知道世界是安全的，并在为我运作。我接受富足，而现在它正向我而来。我有力量创造我要的任何东西。我清楚地声明我要什么。我拥有大跃进所需的动机和内在驱策力。我相信自己。我是个成功的人，我承认我所有的成就。我知道我所要的东西的本质，而且我意图获得它。我在我生活中创造欢乐与喜悦。